大家好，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。很多人早晨起来之后，先要咳嗽一阵，有的人能吐出一些痰，有的就纯属是干咳，还会伴随着恶心、干呕，这就是我们常说的慢性咽炎。通常呢，慢性咽炎是在反复的咽喉红肿处理不当之后慢慢形成的。比如说嗓子肿了，就赶紧用下火药和各种下火的凉茶，那慢慢的就变成了虚火，造成了这种肺气虚、脾胃失和，进而痰多咳嗽，反反复复，动不动就会红肿疼痛的问题。那如果呢，同时自己平时又有肝气不舒的问题，经常焦虑、生气，还可能呢就出现，那么就还可能会感觉到嗓子里有一团东西卡着，咳不出来，又咽不下去。去检查一下，又什么都没有，这就是我们俗称的梅核气。这就是痰跟气夹杂在了一起，结果停在了喉咙里所导致的。那下面呢，针对以上的2个问题，跟大家分享一组穴位，能够宣肺理气、止咳化痰，让嗓子呢慢慢变得清爽起来。下面呢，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。第一个穴位呢是手太阴肺经上的穴位列缺穴。列缺，右手在上，双手虎口相对。好，这时候手腕要伸直，食指呢放在手腕的侧面，食指点下去，你会发现呢，这里有一个肌腱形成的裂隙，就是列缺穴的位置。好，找到列缺穴之后，我们用的方法呢是点揉法。点揉法用拇指的指尖用力的向下点按下去，然后轻轻的按揉。点揉列缺穴呢会有酸胀感，那这个酸胀感可能沿着您手臂的这个侧面，沿着手太阴肺经再向两端延伸。好，那我们左右手列缺穴各一个，左右手按揉各3分钟，位置呢是相对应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右手。那找右手的时候呢，我们把右手的手腕伸直，左手在上，虎口相对，把左手的食指轻轻地搭在手腕的侧面，点按下去，找到这个肌腱的这个缝隙，就是列缺穴。左右手各点揉3分钟。除了列缺，我们还要找一个足少阴肾经上的穴位，叫做照海穴。照海穴呢，具有非常好的滋阴润燥的作用。它在我们脚踝的内侧，这里呢有一个内踝骨突出的骨头。脚踝内侧内踝骨的高点，也就是内踝尖上，向下找到内踝尖下的凹陷处，这里呢就是照海穴的位置。找到照海穴呢，同样也是用点揉法用拇指的指尖用力的向下按。照海穴呢稍微有点深，咱们就需要多用一点力，按住它之后进行轻轻的按揉，找到这种酸胀感是最好的。左右脚各3分钟，那左右脚照海穴的位置呢都是相对应的，左右各一个，各按揉3分钟。好，那么照海和刚刚咱们讲的列缺左右呢都是各3分钟，很好记。我们在点揉了列缺、照海左右各3分钟之后，可以去感觉一下这个咽喉部的干痒得到了很好的缓解，口腔里面会分泌出很多的津液。那我们这种滋阴润燥之后，嗓子的干痒就不存在了，咳嗽的感觉也会减轻很多。如果您每天早上呢，除了觉得这种嗓子干痒、有痰，或者是无痰干咳这些慢性咽炎的情况，还有这种嗓子里面好像堵了一团东西，又咽不下去，又吐不出来，很难受，这种情况呢，也就是我们上面说的梅核气的情况，那咱们就要还加上一个天突穴。天突穴呢，在我们2个锁骨前方的这个窝里，这个窝的正中间，这个凹陷处就是天突穴的位置。按揉天突穴，我们用拇指的指尖垂直向这个锁骨窝向内按揉下去，点按下去，点按下去不要揉动，点下去之后咱们保持3到5秒钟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随着这个点揉的动作进行深呼吸，慢慢的深吸一口气，再慢慢的呼出来。
你每次呢呼吸3次，然后放松。除了用拇指呢，咱们还可以把5个手指对起来，往下按下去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刺激的面积会比较大。同样呢，咱们也是一边向下点按，一边进行深呼吸，慢慢的吸气，再慢慢的呼出来。天突穴呢，也是一个理气化痰、调节这种梅核气的非常好的穴位。但如果您平常白天觉得还可以，都正常，并没有这种嗓子发堵的情况，咱们可以不用这个穴位，用前2个就可以了。以上的3个穴位呢，咱们根据自己的情况去使用。如果平常您没有这种梅核气的问题，前2个穴位就足够了。如果还有梅核气，就再加上第3个，可以很好的缓解咽喉部的干痒问题，滋阴润燥。同时呢，有慢性咽炎的朋友在饮食上也要格外的注意，平时寒凉的、燥热的、辛辣刺激的都不要吃，不要熬夜、戒烟戒酒。那有的人会说，这样的话生活还有什么乐趣呢？其实乐趣一定是要建立在身体健康的基础之上。如果您习惯了这些简单的生活方式，就会发现这也是非常让人舒服和放松的。那今天这一组缓解慢性咽炎和梅核气的穴位呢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我是健康管理师李晓，如果您还有什么想了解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视频的下方再留言给我。谢谢大家。